提起皇帝，人们便会想到三千后宫、佳丽三千等词汇。这虽然是人们对皇帝的刻板印象，但同时又不无道理。毕竟似乎不论哪个朝代，皇帝后宫中普遍都有很多嫔妃，对于现代人而言就相当于有很多妻子。可是有普遍就有例外，中国历史上共有494位皇，其中有三位皇帝十分特殊，他们虽未为一国之君及一国之权，但却并未三妻六妾，一生当中只有一位妻子。那这三位皇帝究竟是何人？他们又为何如此特殊呢？读历史，明事理。大家好，欢迎订阅本宫扒历史。第一位就是元钦。元钦，魏朝时期西魏第二位皇帝，是西魏文帝元宝炬的嫡长子，称得上货真价实的二世祖。按理说，二世祖就算不努力，也能享受荣华富贵，就好比秦二世。虽然秦朝最终灭亡，但秦二世享受到了人生，可二世祖元钦却十分悲惨。元钦皇帝在历史上有一个大名鼎鼎的绰号，西魏废帝。这个绰号并非空穴来风，而是确有其实。元钦即位之后，就陷入了宫廷权力斗争当中。在父亲元宝炬活着的时候，有一位叫做宇文泰的大臣深得皇帝欢心，由于国家治理公务繁忙，元宝炬便把儿子元钦交由宇文泰教养，长大后成为皇太子。元钦也与宇文泰关系极好，还迎娶了宇文泰的女儿做太子妃，也就是后来的宇文皇后。元宝炬去世后，元钦继位。可令元钦没想到的是，宇文泰表面忠于西魏，实则暗藏祸心。他通过这些年的运作，早已将大权囊括在手。元钦就这样成为了一个有名无实的傀儡皇帝。元钦心有不甘，于是在公元554年暗中筹划密杀宇文泰。可最终事情败露，元钦也因此被宇文泰废，西魏废帝由此而来。而在这场事件中还有一身影十分重要，这个人便是宇文皇后。在元钦密谋杀害宇文泰时，宇文皇后全程知悉此事。在父亲和丈夫之间，她最终选择了丈夫，并未将此事告知宇文泰。元钦被废之后没过多久，她就被宇文泰杀害。宇文皇后得知此事，选择自杀以表对魏氏忠心。元钦皇帝的一生只有宇文皇后一位妻子，这当中或许有巧合成分。毕竟元钦只是有名无实，若是他成为真正的拥有实权的皇帝，娶不娶新妃还是两说，但没发生的事情显然不能无端猜测。而且从宇文皇后自杀来看，二人感情定然十分深厚，说不定就算元钦有权力也不会沾花惹草呢。第二位是朱佑樘。在明朝的皇室中，最宠爱的女人是万贞儿，一位并不温婉善良的贵妃。她与明宪宗年龄相仿，但因一次不幸的流产而再也没有怀孕成功过。她嫉妒那些怀有身孕的女子，处处打压她们，以保持自己在皇帝心中的地位，这导致明宪宗无法传宗接代。她四处留情，却引起万贞儿的强烈反感和不满。为了控制宫廷，她更加残忍地打压那些怀孕的女子，让宫廷里的女人们生怕自己怀孕了被发现，遭受不人道的惩罚。朱佑樘的母亲就是在这样的环境下生活的，她原本怀有身孕，但被万贞儿发现后遭受了残忍的打压和迫害，最终流产而亡。这件事给朱佑樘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她深深地感受到了权力的无情和欲望的自私所带来的痛苦。原本季氏是一个出身广西土司少数民族的公主，本应该过着享受尊荣的生活，但不幸的是她因为一场叛乱被俘，被迫成为朝中的奴隶。尽管她失去了自由，但她仍然保持着自己的美丽和尊严。然而命运的转折点却在她被明宪宗注意到的那一刻开始。明宪宗是一个好色的皇帝，即使无法抗拒她的魅力，最终成为了她的妃子。即使感到自己的生活终于有了新的希望，她怀着孕育新生命的喜悦，但这个喜悦很快就被破坏了。万贵妃是明宪宗最宠爱的妃子，她听到了即使怀孕的消息，便采取了极端的手段。他把季氏打入了冷宫，不允许他与皇帝见面，甚至不允许他与外界联系。季氏孤独地度过了怀孕期，最终生下了一个男孩，也就是后来的朱佑樘。但这个孩子从小就过着寄人篱下、四处求食的生活，因为他被万贵妃视为威胁，必须要被消灭掉。可正当明宪宗感叹无儿无女，这是他一直以来最大的心病，于是他把心中的苦闷告诉了身边的伺候太监张敏。而这位张敏竟然知道朱佑樘的存在，这让明宪宗心中的石头终于落了地，他决定接纳这个私生子。但这个消息却被嫉妒心极强的万贵妃得知。万贵妃决定除掉这个婴儿和他的母亲，于是他在宫中煽动了一众新妇人，并把季氏送往冷宫，再也不让他出现在皇帝眼前。
在冷宫里即使生下了朱佑堂，但他的命运已经注定，最终他因万贵妃的计谋而离开了这个世界，而张敏也在无法承受罪恶感的折磨下选择了自杀。朱佑堂从小生活在寄人篱下的环境中，遭受万贵妃的虐待和打压，这些阴影深深地刻在他的心中，也成为了他日后追求权力的动力。他发誓要让自己的子女远离后宫的纷争和恶毒的竞争，只希望他们能够过上平凡幸福的生活。朱佑堂的身体素质一直不太好，这可能与在母亲腹中时受到的伤害有关，但他并不惧怕这些身体上的弱点，而是专注于治国理政的工作。他和张皇后的感情十分深厚，他们彼此扶持，共同面对一切困难，一同度过了他的短暂人生。在朱佑堂看来，与其在男女之情上浪费时间，不如在国家大事上多多作为，这也成为了他一生的信念。第三位就是杨坚。杨坚公元541年出生于陕西华阴，关中豪门弘农杨氏之后，北周重臣宣帝宇文赟的岳父，晋帝宇文阐的外公。他在当朝虽然位高权重，却也饱受朝廷迫害，险些遭受抄家灭门之祸。公元581年41岁的杨坚效仿文帝宇文泰，废杀外孙宇文阐，推翻北周，建立大隋王朝，史称隋文帝。他即位后平定内乱，统一南北，励精图治，改革弊政，不仅结束了历时300多年的分裂割据，再度形成了大一统王朝，而且开创了国富民丰、边陲稳固的盛世局面。根据《隋书》中的记载，杨坚与妻子独孤伽罗是一对门当户对的患难夫妻，独孤伽罗是北周重臣独孤信之女。自幼受家庭的影响，既有草原民族热情奔放的火辣豪情，又有汉族女性的端庄贤淑、温文尔雅，14岁在父亲的撮合下嫁给杨坚为妻。杨坚与独孤伽罗结婚后不久，独孤家族遭受朝廷迫害，全族被流放至巴蜀地区，独孤伽罗在杨家的庇护下得以幸免。后来杨家也在朝廷上失势，随时都有被抄家灭门的危险，夫妻二人在动荡不安的环境中相互扶持，一起面对未知的凶险，共同许下了誓无一生之子的诺言。隋朝建立后，独孤伽罗更是与杨坚形影不离，二人同车共辇，双宿双飞，被时人并称为二圣。杨坚的后宫也仅有独孤皇后一人，一生未册立妃嫔。这倒不是说杨坚不想册立，而是因为独孤伽罗是个铁门栓，看得太紧。在《隋书》中记载了这样几个有趣的小故事：杨坚有一次趁着酒后临幸了一位宫女，独孤伽罗闻讯后大发雷霆，命人活活将宫女打死。杨坚觉得面子上挂不住，一怒之下骑马跑出皇城，被追上的大臣们好一阵劝慰，才灰溜溜地返回皇宫。隋朝宰相高炯是个非常有才能的人，深得杨坚的器重和信任，但是他在家中独宠小妾的行为却令独孤伽罗非常不满。独孤伽罗生怕高炯的作风问题会影响到杨坚，于是就经常吹枕边风来离间君臣，直到高炯被赶出朝堂才罢休。隋朝的蜀国给杨坚进贡了几位美女，结果引得独孤伽罗大闹朝堂，当面斥责蜀国官员，最终逼得杨坚亲自下旨，以后的贡品当中不得有美女才算平息。另外，独孤伽罗对自己的儿子也不容忍，太子杨勇就是因为经常冷落太子妃，最终被废除了太子之位。因此，独孤伽罗也在后世留下了千古第一奇度的称号，而杨坚也被称为史上最怕老婆的皇帝。在古代，女人往往是作为财富的拥有、权力的象征，皇帝们一生不停地娶妻生子，一来可以繁育子孙，二来可以加强政治联盟以巩固自己的地位，三来还可以满足自己的欲望。但是北魏的元钦、隋文帝杨坚、明孝宗朱佑樘，他们三个人独树一帜，一辈子只爱一个女人，所以元钦的宇文赟、隋文帝的独孤皇后、明孝宗的张皇后真的做到了三千宠爱集一身，与自己的丈夫真正做到了举案齐眉、相敬如宾，这在那个时代是不可多得的。如果你也喜欢历史，觉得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记得顺手点个订阅，你小小的订阅永远是我持续写作的动力。